曾經獲得雲林縣府登錄為第一件古物的北港大龍旗，因為旗面布白翠化，保存不容易，文化部邀請美國專家來台灣會勘，希望借此重現大龍旗的風采。這個對來自北港飛龍團的大龍旗，早年在雲林的鎮頭文化當中，因為石大壯觀佔有一席之地，1926年至今已經有89年的歷史，因此亦都在102年被雲林縣府登錄為古物，但因為旗幟表面脆化嚴重，不易保存，雲林縣府在去年爭取文化部技術協助，所以被送到台南的文化資產保存研究中心做後續檢查分析，希望修復之後能夠再顯風采。亦都因為呢個對大龍旗脆化嚴重，又加上長度就差唔多6公尺，圖案元素亦都非常複雜，因此被古物修復專家視為大工程。最後嚟自美國嘅織品修復專家亦都提出建議，傾向背面支撐加固嚟修復大龍旗。文化資產保存研究中心亦都允諾將會全力協助，同時亦都希望借由呢一次嘅機會，能夠培育更多嘅古物修復專家，而未來大龍旗修護完成之後，將會送返雲林北港，要喺年底即將完工嘅北港文化中心公開展示，借此等民眾能夠一睹北港飛龍團大龍旗嘅風采。